然后每年都一场音乐会，这样好不好？我觉得啊，音乐会一定要办。啊。对，可不可以单曲？那唱片再考虑一下，对。你至少要像这样两首歌啊，两首歌 OK， 好，都听到哦。每年会，每年会一张 EP， 然后呢，会一场音乐会。你知道的，我的目标是五年内我要用个人的名义拼进小巨蛋，不是五六的名义哦。可以吗，小刀？好，那我个人。我如果个人在演唱会的时候，我会请你来当演唱嘉宾。我们没想到是给他这样的辛苦。好，我们会努力啊，我们会努力把所有的音乐作品做好，这是我自己最想到的事情。当然，对于音乐这件事情呢，我觉得可以满满的表达自己的情绪还有心境，这是我最喜欢做的事，因为在演艺圈里面永远。都在扮演着别人的角色，演戏就是演别人，主持永远都在捧别人，但是只有唱歌，还有站在现在这样的一个舞台上，我就真正做我自己想要做的属于自己。要了我的命呢，是在2013年的时候，我发行《不死鸟》这张专辑里面的其中一首歌，林夕老师帮我谱的词，非常喜欢，因为他非常的生活，然后也非常的贴近每一个人在。很痛苦的时候的一个心境跟感觉，我比较少唱这个歌，原因是什么呢？很简单，因为很难唱。所以呢，我讲话向来都非常的直白。然后，你知道，过去这么多年来，包括我有，包括我自己的个人的音乐，就今年发行了《不死鸟》这张专辑之后啊，突然发现一件事，我找到自己的歌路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过去奇怪，为什么 key 都要定这么高？那时候每一张制作的老师，我都把 key 都你不行，这个 CD 一定要，这居然飙上来这样的。可是问题是，我就不太适合那样子的状态啊。那今年呢，算是蛮好的，因为自己可以有蛮大的一个自主权做，音乐上的调整跟构思，所以做了蛮完整的一张属于自己的 EP。所以我自己也非常非常的喜欢，接下来啊，接下来的每一首歌，每一张专辑，应该都会希望可以朝着这个方向去前进。然后呢，也希望未来的旅途上，大家也可以继续的陪伴着我，继续的支持着我哦。下一首歌曲，一样是在《不死鸟》这张专辑里面的一首歌，非常好听的一个慢歌。之前有在网络上播过一个单纯吉他的一个版本，很好听，叫做。多久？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之前大家在网络上看到那个弹唱吉他弹唱的影片，就是詹老师帮我演奏的。对，这是一首非常有氛围的歌，但刚刚开场前让我有点破功，我到底认错谁？奇怪，我就看后面有一个黑黑的 啊郭彦均哦，因为我看到这边，然后后面又脸黑黑的啊 Sakino， 而且后来我视线又飘到说，Sakino 在这，心痛了，对，好，没事，安慰一下，安慰一下，对啊，奇怪，我怎么会看错人呢？你今天怎么会来？因为我今天为了要参加鞋子哥的演唱会，早上起来6点，顾小孩，顾到刚刚，我老婆把小孩，一直说服我要买比特币，还好我没钱买。好，谢谢。来，有时候是这样哦，每次在办音乐会的时候，老觉得。到底是唱歌好还是 talking 好？这个啊，都好。但我好像很明显，觉得你好像还是比较喜欢听我讲话。那这样吧，明年年底的音乐会之前，我先来办一场
聊天会。我来看看那个就是那个聚众的程度会是如何。那如果人数够多，我就去参选了，好不好？开玩笑，开玩笑，没有啦，就是很开心啦。但是我一直在讲一件事哦，就是说我们这种又有主持魂的人在，其实，在音乐会是不太适合讲太多话。你看很多歌手他们在演唱会他是不太 talking 的，因为说真的说话非常的伤喉咙，他们想希望多一点声音唱歌。可是呢，我们这种一空下来，你就觉得场子有点怪怪的，浑身不对劲，就想要讲一些什么让大家开心的这样子啊。那也希望现场的朋友都要开心啊，听慢歌是一回事。啊，那个有时候手也借给我摇摆一下，不然我老觉得我好像唱给更生人听，因为我去绿岛唱过歌，就是这种状态，所有台下人都有。啊，不管你在那边哇唱的这样痛哭流涕，感情多深厚，他也不管你啊。对，好，大家还是要有点情绪啊，我知道。会喜欢我，基本上个性都跟我很像，都很冷静。可是呢，偶尔还是需要大家有点激情的时候啊。下一首歌曲，我自己非常的喜欢。有谁可以说出我到内地拍了哪些古装剧？魔仙生死棋还有聊斋哈。好，接下来这个歌呢，就是魔剑生死棋的歌，但是有点可惜，就是说这首歌曲它的主题曲跟片尾曲，那时候没有做发行，所以真的就只有在网络上跟电视上，当时在华视播出的时候可以听得到。一直都觉得还蛮残念的啊，希望有多一些机会可以让大家听到这些歌曲。所以接下来的这个歌呢，就为大家带来那个时期，也就是《魔剑生死棋》的片尾曲的歌曲，叫做《信物》，谢谢。这次帮我们找视讯画面的老师也蛮辛苦的，因为他们只能从网络上找很多过去的画面。魔剑生死棋总不能把整部剧丢给他，就要去剪辑，也蛮辛苦的。但是有很多的粉丝，他们很用心，就在网络上做一些影片，所以今天有蛮多考究的影片，都是老师们到那个网络上去抓下来的。啊，刚才有看到，我自己回头看了一下，我也笑了一下，因为人生当中好所有的过程都是一些很美好的回忆。以前呢，在拍《魔剑生死棋》的时候，我记得那时候到内地去，然后是在无锡，啊，拍了蛮多照片。啊，那时候拍戏的时候，又觉得难得可以带到内地去拍戏，然后呢也拍蛮长一段时间的，待了将近三个月的时间，所以拍很多照片。结果那个时候也没有 FB 或什么的嘛，就有一天呢，我就相片全部都存在电脑里面，结果宕机了，就所有东西都不见了。我就觉得哇，天哪，好多的画面跟回忆都只能留在脑海里的。哎呀，那魔剑生死棋，刚大家有看到画面吗？你知道女主角是谁吗？欸，有人讲出正确名字，对，就刘涛。刘涛就是前一阵子演什么？哎，对对对对对对对。对他，对对，就是演唐亚芳。然后呢，他其实也，我觉得他也是个很酷的一个人，他非常非常像男生的一个人。然后那时候我们拍戏，然后拍完戏过没多久呢，就传出他结婚生小孩。然后就沉寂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又再回来演艺圈。那我觉得，只要是硬底子的演员啊，本身就实力派的，我就比较不用担心。所以呢，他回来之后呢，又接了很多很棒的戏，然后呢，也成绩也非常的好，这样。那搞得现在我们也没什么机会可以跟他拍戏。如果那时候我积极一点，搞不好，你们自己去意会。就是还不错啦，还不错啦，也蛮久没见面。然后每次只要想起这首这两首歌，或是想到这部戏的时候，总是会有一些回忆画面出现。人生当中
就会有很多的过往云烟嘛。我相信你在听很多歌的时候也是啊，包括大家都知道嘛，你小时候可能有看《明日情人》，看《西街少女》，那你只要听到难过，听到存在，可能就是都会印象中都会浮现这些画面这样，所以这都是非常美好的回忆，大家要好好的把它保存在心里面，哦，这是很重要的。好，接下来的刚唱的哦，就从开场到现在几乎都是唱自己的歌，对，几乎都是自己的歌，要不然就是五六的歌。接下来的这个小段落呢，来唱唱别人的歌曲，然后过去在我自己的音乐会上也都会唱一些别人的歌，通常我都会挑一些自己喜欢的，也不会管大家喜不喜欢的。那因为是自己的音乐会嘛，就挑自己喜欢的。但是应该可以吧哈，就是反正唱什么大家都听得懂，都可以吗？但如果有一天我唱《我们一起学猫叫》，一起猫也好啊，还真的凑下去。穿着猫装的人出现，是这个状态吗？啊，还是我穿？你说我穿？你觉得一个主唱，然后穿着一个猫，然后在那边这样？可以吧？啊，我考虑一下。不错啦，反正其实也不无可能哈，就是反正好玩就好了。可是演出就是这样，带给大家很多不一样的感觉是很重要的。好，接下来这个歌曲呢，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一首歌。可能有很多年轻的朋友还不知道这个歌哦。然后，但是苏永康你们知道吗？我1995，不知道我1995的人知道苏永康。你们确定？有很确定吗？很确定。你们不知道我1995出道，但是知道苏永康，他比我还早。哦，所以你们有听过他的歌，有哪些歌 ？Sorry，Sorry， 然后呢？还有什么？哎，只知道 Sorry 一首。好，我推荐你们第二首歌。虽然刚这个歌曲我很喜欢，其实我一直在讲一件事啊，我就说，现在呢科技的资讯哦，就是变化的太快，很多东西都赶不上潮流。那么有时候呢，大家都为了追求新的东西，为了要赶上流行而忘记很多原本该要有的东西。我拿音乐来做举例好了，要做出一个新的音乐，跟上流行的音乐，也就是。音乐一播，你会说哇，好好听哦，哇，这个是现在最流行的一个编曲，一个曲风哎，哇！可是两个月过后呢，三个月过后呢，你有可能就会忘记它，因为更新的会取代它。可是要做出一首好听的歌，却又要带有温度、生命，它才能成为经典。所以过去有很多歌真的都很经典，现在的歌我自己。不能说不喜欢，而是我觉得现在的歌都太过趋于流行需要的元素，而让这些歌曲变得没有那么的有温度跟有声音。我自己唱歌，我自己想做的事情都跟我的人很像，我喜欢
带着感情去做，我喜欢用自己的心情全心全意的投入去做每一件事，所以很多时候也蛮就是比较苦闷了哈。有很多时候就是你要我做，我还不愿意做，原因很简单，我觉得那很奇怪，或者我会觉得我过不去心里自己的这一关，但是也因为这样子，我自认为我自己所有的东西，包括音乐也好，包括戏剧什么等等，主持都好，只要经过我这边出来，除非是出自于我的无奈，不然只要是由我经手过的，我都希望可以带给大家最完美跟最难忘的一个过程跟回忆，因为这样子才对得起大家，因为这是我自己的一个责任心跟责任感。好，所以我一直都在说，身为一个公众人物是很难得的一件事情。我们有一个隐形的包袱，也就是我们必须要做到我们该要做的事情，因为大家都在看，都在学，所以很开心。这二十几年来，可能有些人才几啊，这么多年这样下来，一直有这么多喜欢我的朋友一直跟着我，然后可以让我有更多的力量可以继续往前，这是我觉得非常非常难得的一件事情。再一次跟大家说一声谢谢。下一首歌曲呢，也是一个非常有氛围的一首歌。这歌如果有一直留意我的粉丝专页，我曾经在一个休息室，在综艺非常赞的休息室，然后呢一直在哼唱这个歌，然后就被经纪人录下来，很喜欢。然后这位歌手呢，也是等于是我音乐上的一个启蒙歌手啦，我是因为他然后才去参加这个歌唱比赛的。他也是我一直以来学习还有追求的一个目标。张学友的歌，这歌非常非常的好听，叫做《人在雨中》。谢谢。每天你在节目里面都看我在跟他们吵架，但其实我们感情很好，我们感情很好，只是有时候因为我们认识真的非常非常多年的，所以在节目上讨论起内容啊，或者是互动的时候都特别的有默契这样。然后他今天还跟我说，他不会上来唱歌。我相信你后悔了吧？对，我这么一讲，他就更害怕。因为通常是这样子，就是台下的时候大家都会那个讲一下，可是真的要上来的时候，就压力会特别大。饥饿游戏是这些年来哈，对我来讲非常重要的一个里程碑。我一直在讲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早在几年前，我曾经在拍一个八点档，应该是差不多五六年前在拍一个八点档，在一个公园外面拍戏。然后呢，有一群小朋友就放学，大概是国中生，那我们就拍站在旁边，然后小朋友哇，国中生这样啊就经过，然后看着那个好像是然后就过了这样。那当时我只有一个心情，那就是果然世代交替。我会这样讲的心情就是，我非常确定现在自己的位置在哪里。为什么？过去知道，也就是小时候看少年兵团、看少年特工队，或是看我们戏长大的人都已经大学了，甚至是大学毕业了，有些都带着女儿来见我了。啊，不是我生的哈。有些都带着小朋友来我的签唱，不是认爸是签名。我要再一次强调，不然这新闻出去就不得了啊！都今天该不会有人带小孩要来认爸爸？喂，嗨。几岁了？五岁啊！哎，好乖，他不怕生呢。对对对，我们在签唱会有见到哦，欢迎你来哦哈！啊，你听得懂我们在唱什么吗？听不懂哈、哦？对对对，应该要听不懂的。好，我再回去原来的那个话题，我就说世代交替，因为呢，现在的小朋友已经渐渐的不认识我们了。那你说身为一个艺人，这到底是该感到担忧好，还是觉得它就是自然呢？很感谢饥饿游戏再次诞生，
他又让我再一次的回到过去，我们曾经拍戏又是在外景的时候，小学生遇到我们时的情景。因为正常来讲，就是应该学生看到我们就这样子，会这样子经过，很开心，要拍照，要干嘛的。那因为饥饿游戏又累积了两年的能量，又让更多新的一辈，也就是小朋友们看到我，所以我真的感到非常非常的开心。因为这种机运，你们知道的，我等了至少六年以上，在这六年当中什么都没有，大家只看得到我现在的好，又有新节目，又有什么的，然后又办音乐会，唱片又卖得很好。可是你们想过，在这之前有一段时间，我怎么努力都达不到我想要的目标，老天爷也不给我任何机会。但过了六年之后，他给了这样的一个机会，然后让我再跟小颖相遇，让我再就饥饿主谋啊，对不起，我就叫他小颖，你们可以叫他小颖，小颖哥啊，就是饥饿主谋，我们又相遇，然后提到这个节目，我就觉得啊，挺好的，又可以跟兄弟们一起并肩作战，是非常开心的一件事情。那也因为这样子呢，又有一个很好的成绩，所以很感谢。现在呢，我们到学校去，小朋友们看到我们都非常非常开心，就跟我们当年一样。尤其是小学生看到王仁甫更为开心，因为他们都叫他王仁甫，王仁甫，王仁甫，是福，花无福，王仁甫。然后有一次我们去花博的时候，那大姐们、那些妈妈们，孙谁住啊？仁甫啊，仁甫。大姐是人甫，分五甫啊，我不要甫，我要甫啊。大姐就这样，大姐非常的开心看到我，所以我是说，一个公众人物，一个好的节目，它的影响力有多大？我们给饥饿主谋掌声鼓励。很谢谢他们，谢谢他。那你要带来什么歌曲？哦，没有的。好。讲到饥饿游戏，就想到5566啊，我们那几个伙伴。接下来要带来这个歌，就是56的歌。我相信大家都会唱。这个歌我自己过去在很多个人的音乐会上要唱到的机会其实也不多，因为其实只要是没有和声啊，纯演奏的方式，其实它唱起来还蛮辛苦的，因为会有点单薄。那因为这一次的这个音乐会，我说大家来真的都赚到了。因为我们总共有六个，对不起，五个，我怎么算成六个？不是啦，乐手老师，他来五个，一二三四五嘛，对，第六个你没有看到吗？怎么在这边？哎呦，迟到了，有点可怕。这次有五个乐手老师，还加了两个和声，这两个和声真的是快被我逼死。因为他们在很短的时间之内要练很多的歌，也很谢谢他们，所以也因为有他们，我可以演唱这首歌曲。这个歌呢，就是《格斗天王》的片尾曲，有人听到，谢谢。你知道，我们男的和声老师叫李安。因为我跟他说，因为这一次有56的歌，必须要有另外一个主唱，我们都叫 Lead Vocal， 他就会知道，所以呢，他必须要就很勇敢的唱出来，所以我就说，你要想象成你就是王仁甫，我就跟他讲说，就这样吧，你音乐会当天就去抓飞飞头，结果他今天把头发剪短了，很害怕我逼他做这件事情。但很辛苦啦，就是说，就是大家都在这个短的时间之内要完成一些事情哦。然后，最主要是我的时间，这很难瞧得出。有很多粉丝朋友都一直留言跟我讲说，拜托你不要熬夜彩排，就希望我还是要顾着身体。但问题是真的挤不出时间，要大家都搭得出来的一个时间，包括老师啊，就是都只能留到半夜。下次可以不要再讲了。蔡头老师，可以啊，我们明年可不可以早一点练习？早上6点练习，早上1点，哦，就凌晨1点。那你觉得有比较好吗？这样对我身体是健康的吗？
哦，可以早点睡。所以你意思叫我晚上吃完晚餐，大概七点八点就先睡觉，然后十二点再去点餐，太晚了，四点就要睡了。那我要吃晚餐啊，不然怎么唱歌？老师们也都非常辛苦，要抽出时间练习真的很难，所以就那几天呢、啊，就只能拼拼凑凑，然后从晚上九点一路练到半夜两点，然后人家那个练团师都还要把我们赶走这样。因为时间已经超过，可是我还记得我们第一天晚上练团，然后本来大家就还信誓旦旦的今天啊，结果呢唱到时间到的时候才练了三首，我想说哇那怎么办啊，好像离演出越来越近，然后就压力就很大，但是还好大家都蛮专业的啦，大家都蛮专业的，所以问题不大这样。很感谢老师们的支持。